遛狗是什么感受。而且奥斯卡现在一直我们在暖的地方没有给他买衣服穿，所以他只能穿他哥哥的。来，穿哥哥的衣服，等会儿先套一下啊，能穿怎么就穿。然后等会儿再给他套个羽绒服在外边。等会儿裤腿有点短，这个家伙是个短腿狗，腿稍微弯一点起来吧。哎，大小刚刚好。你看他这个兔子，这是你哥哥的衣服，给你穿也刚刚好。这条腿弄起来，前腿刚刚好长，后腿吧，管它。这么冷的天，咱们也管不着什么好看不好看了啊，多套两层。穿起来，希望这个外边没有熊。好吧，我今天必须要在车里边把鞋穿上，开门就得出去就进来。等会儿回来擦地吧。下来，孩子。好，我们准备好了，准备要开门了。开门。哇，门直接被拽开了。这儿有垃圾桶，所以这可能会吸引野生动物过来。看，喝尿尿。我天啊，门都有点关不住啊！损失几度？损失2度，一出一进。住在这边好刺激，晚上超级刺激。来，凯凯过来，把那个羽绒服脱掉。先把这个窗帘拉住吧。先把羽绒服脱掉，衣服今天晚上就穿着吧啊！太冷了。今天晚上我们睡觉之前要烧一个暖水袋。好，稍微给他，因为他刚才出去奔跑了一下，给他稍微补点氧气。我们是没有关系的，因为我们很适应这种高原，大概几天就适应了。别看我喘，但是我会很快适应。上暖水袋，因为我的床垫是乳胶床垫，又不能用暖水袋，所以呢还不能用那个电热毯，所以我们只能用暖水袋。铺床，我都在想今天要不要换睡衣睡觉了，直接裹着衣服睡吧。看外边狂风暴雨，咱们车里边暖烘烘的，是不是？实在不行，咱们还能开空调。其实没有那么冷，外边冷而已。我们要是实在冷的话，我们就把空调打开，吹它个一晚上。我们现在是满电，即便吹在明天早晨，我们也是有电的。我今天都想把睡袋拿出来了，因为我今天这次出来之后啊，带着睡袋的，就是极地睡袋，不连被子都不需要铺了，直接把睡袋往出一拉，扯在上面就行。但是没有那么冷。好，枕头拿回来。好，卡兔子上床睡觉了，上去吧。外边什么在响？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在响。好，我们现在关灯，柴暖，必须要整夜开。我现在躺在床上，没有打注射之腿，今天失误了，整个车被大风刮得呼呼的，所以我们也很难直接入眠。现在是晚上的3
3:39，外边狂风还在吹，所以晃得我们到现在一直没有睡着。哎，睡在这个车里像睡船里一样。这个家伙，你也没睡着，以为你睡着了呢。看今天晚上是够呛能睡了。早晨好，昨天晚上一直因为这个缺氧啊，然后我们的这个柴暖冻住了，已经完全不工作了。所以呢，我们早晨起来开的是空调，现在车里边只有零下6度啊，车里边超级无敌冷，并且水路也全部解冻了，所以我们今天没有办法洗脸洗头。要先热车，先把卡子溜了，然后我们去把车热了，然后到海拔低一点的地方等车解冻。等车解冻还行，而且昨天晚上外边只有零下13度，今天外边可能要零下15度，所以我们今天是肯定不可能在这儿过夜了。今天要赶快离开这个地方，给卡子先穿好衣服，被子什么的我们也就不叠了，暂时，因为在高海拔地区啊，干这种事儿实在是耗费体力。不知道车能不能打着，这是个问题。我已经加了负20的柴油，但是不知道这负20的柴油行不行。鼓起勇气，现在出车都得需要鼓起勇气，因为看着外边那个风刮的呀，寒风在呼呼的刮，小羽绒服已经不管用了。现在车里边已经7度了。空调已经吹了好久了，下来吧，哎，抬下来。好，我们出去溜溜，先去遛狗。哦，我还以为这电梯也坏了，来下来。好，哎呀，今天外边确实是冷啊。这大早晨虽然太阳出来了，但是还是很冷。肉总车应该是彻底冻着了，打得着吗？车没电了啊？昨天把电充我的柴暖冻住了，柴暖不工作了。现在我整晚上都没睡，头痛的要死，然后就拿那个氧气吸2下，我也是吸了2个，然后我就我觉得应该是结蜡了，现在肯定打不着。你别把前面的车电用完了。肉总的车打不着了。早晨因为可能是柴油结蜡了，我们看看我们的吧，因为我们现在柴暖也冻着的。先试一下，先让热丝工作一下。我们来看一下。不行，还是要继续给油路加热。加的负20号的柴油都被冻着，现在外面只有零下10几度。不行，打不着火，这回应该是油路解冻，打不着。柴暖能不能工作？先把车先暖起来。你现在还能开吗？啊？能开了吗？柴油？我不知道呀，我现在这试试看，我看这个柴暖能不能启动吧。外边有声音没？没有。
纹丝不动。先想办法让柴暖工作起来，说不定还有希望。要不然就只能等到中午了，等太阳晒暖了才行。我们的柴暖现在不知道能不能启动啊？先把被子叠起来吧。是昨天晚上用的氧气，用了2罐。